诗篇第119篇，行为无通指责，生活遵行上主律法的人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听叹上主的教示，专心寻求伊的人，即款人真有福气。因无做不义的事，有遵行伊的道路。你将你的律例命令阮，爱阮确实遵守。愿我的所行所做，确实有伫遵守你的命令。我重视你一切的诫命，袂抵到失败见效。我学习你公正的判断，我要诚心感谢你。我要遵守你的命令，求你绝对毋通放杀我。少年人着安怎互生活纯洁？着遵行你的话。上主啊，我要专心寻求你，求你互我无偏离你的诫命。我将你的话藏伫心内，才免犯罪得罪你。上主啊，你应该受称赞。求你教我捌你的命令，你所讲一切的规例，我用喙出声念。我喜爱你的教示，亲像人喜爱大财富。我哪念哪想你的律例，重视你的道路。我喜爱你的命令，袂记得你的话。求你施大恩，互你的奴仆，互我通尊叹你的话。求你开我的目睭，互我看出你律法的奇妙。我伫地上是出外人，求你毋通对我看捌你的诫命。我不时迫切羡慕你的规例，我的心强要奋起。你责备骄傲受咒诅的人，因袂落离开你的诫命。人对我的凌辱甲看轻，求你除去，因为我有遵守你的教示。统治者坐地参详要害我，毋过你的奴仆伫默想你的命令。你的教示是我所喜爱，是我的道书。我受拍倒，趴伫涂骹，求你照你的应允保守我的性命。我对你讲起所做的代志，你有应我。求你教我捌你的教示，求你互我明白你的律例。我通默想你奇妙的作为，我的心悲伤到要喙去。求你照应允，互我恢复元气。求你互我无行虚假的道路。求你施恩教示我你的律法。我有经真实的路，我看重你的规例，我持守你的教示。上主啊，求你毋通互我失败见效。我要热切追求你的诫命，因为你有开我的心窍。上主啊，求你将遵守你命令的道路指示我，互我知安怎彻底遵守。求你互我有智慧，遵守你的律法，通专心遵守。求你带我行你诫命的路，这个路我真喜爱。求你互我的心归向你的教示，无向不义的钱财。求你互我袂喜爱虚假。照你的话赐我活命，求你实现对你奴仆的应允，互人通敬畏你。求你互我所惊的凌辱离开我，因为你的规例是好。我羡慕你的律例，求你照你的公义赐我活命。上主啊，求你显示你的慈爱，照你的应允拯救我，我就通应答凌辱我的人，因为我倚靠你的话。求你毋通将真理的话对我的喙拢抢去，因为我仰望你的判断。我要继续守你的律法，直到永远。我要自由自在生活，因为我有祈求你的律例。我伫君王的面前讲论你的教示，嘛袂抵到见效。你的诫命互我喜乐，因为这个诫命是我所喜爱。我尊重佮喜爱你的诫命，我嘛要哪念哪想你的规例。求你记得对你奴仆的应允，因为你互我有盼望。伫患难中，我得到安慰；对你的应允，我得到活命。骄傲的人一直侮辱讥笑我，要求我毋捌偏离你的律法。上主啊，我会记得你古早以来的规例，对这个得到安慰。我因为遐个去杀你律法的歹人，起大受气，亲像火得倒。我无论出外伫倒位，拢用你的规例做诗歌。上主啊，我眠时会记得你的同在，遵守你的律法。我得到福分，因为我有顺叹你的律例。上主是我的产业，我捌讲，我要遵叹你的话。我捌专心求你的恩，求你照你的应允怜悯我。我深深想你的道路，活转心归向你的教示。
我赶紧无言钱，要守你的诫命。歹人会说捆绑我，毋过我无袂记得你的律法。我因为你公正的判断，半暝起来感谢你。所有敬畏你、遵守你律例的人，我甲因做朋友。上主啊，你的慈爱遍满全地，求你教我捌你的规例。上主啊，你有照你的应允，好款待你的奴仆。求你教示我，互我有知识甲正确的判断，因为我信靠你的诫命。我前有行迷路，受你警戒，当我遵守你的话。你是良善，你的所做拢是好。求你教我捌你的命令。骄傲的人用白贼话攻击我，毋过我要专心遵守你的律例。因的心亲像雨油包抹麻痹，毋过我喜爱你的律法。我受管教，对我有利益，互我通学习你的规例。你所讲的律法对我有利益，赢过千万的金银。你的手创造我，捏造我，求你赐我智慧，通学习你的诫命。敬畏你的人为看见我来欢喜，因为我仰望你的话。上主啊，我知你的判断公正，照你的信息，你有管教我，照你对你奴仆的应允，恳求你用你的慈爱安慰我。愿你的慈悲临到我，互我通活，因为你的律法是我所喜爱。愿骄傲的人失败见效，因为因无理由枉屈我。毋过我要哪念哪想你的律例。愿敬畏你、认捌你命令的人倒转来接纳我。愿我专心遵守你的教示，互我袂跌到失败见效。我的心迫切羡慕你的拯救到要分去，你的话互我有盼望。我因为盼望你的应允到目睭要火去。我讲，你什么时要安慰我？虽然我亲像皮地，互火熏甲要打去，犹顾我无袂记得你的命令。你的奴仆着搁忍耐偌久？你伫时才要审判困着我的人。骄傲无趁你律法的人，骨含坑要害我。因无理由困逼我，毋过你的诫命拢可靠，求你帮助我。我险互因对地上消灭，毋过我无放杀你的律例，因为你有丰盛的慈爱，求你保守我的性命。我要遵守你的喙所出的教示。上主啊，你永远存在，你的话确立伫天顶，你的信息线到万代，你建立地，互伊确立。天地照你的安排，到今犹存在，因拢是你的册用。我若毋是喜爱你的律法，早就伫我的苦难中灭亡。我永远袂记得你的律例，因为你用你的律例保守我的性命。我是你的，求你救我，因为我祈求你的律例。歹人长等要毁灭我，毋过我要默想你的教示。我看出所有完全的拢有限。只有你的诫命完全无界限。我实在真喜爱你的律法，规日哪念哪想。你的诫命不时伫我身边，互我比我的对敌较有智慧。我比我拢总的先生较通达，因为我哪念哪想你的教示。我比老人较有智慧，因为我遵守你的律例。我禁止我的脚行一切的歹路，互我通遵行你的话。我无偏离你的判断。因为你有教示我，你的话伫我喙内比蜜搁较甜。我对你的律例得到智慧，所以我怨恨一切邪恶的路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你公正的判断，我决意要遵行。我一定要安尼遵守。我受到极大的苦难，上主啊，求你照你的应允保守我的性命。上主啊，求你接受我的喙欢喜现的学乐，搁将你的规例教示我。我的性命不时拄着危险，犹顾我无袂记得你的律法。歹人设罗网要害我，犹顾我无偏离你的律例。我将你的教示做永远的产业，因为这个是我心所喜爱。我专心归向你的命令，永远尊叹，直到生命结束。对你无忠心的人，我厌恶。我所喜爱的是你的律法，你是我闪避的所在，是我的保护者。我仰望你的应允。做歹的人啊，着离开我，互我通遵守我的上帝的诫命。求你照你的应允扶持我，
保守我的性命，互我无因为仰望你失败见笑。求你扶持我，我就得救。我要不时专心遵行你的命令。违背你命令的人，你拒绝因的诡诈为失败。世间的歹人，你看做粪扫，甲因除去。所以我喜爱你的教示。我因为惊畏你，规身躯皮皮喘。你的规例，互我行行。我有实行公义正直，求你毋通甲我放互压制我的人。求你保证你的奴仆事事行通，无受到骄傲的人压制。我仰望你的拯救甲公义的应允，直到目睭花。求你照你的慈爱对待你的奴仆，将你的规例教示我。我是你的奴仆，求你赐我智慧，互我捌你的教示。上主啊，现在是你行动的时，因为人破坏你的律法，所以我喜爱你的诫命，比金比纯金搁较爱。你为万事所定的律例，我拢遵行，所以我厌恶一切虚假的路。你的教示奇妙，我尽心遵守。你的话一个过说就发出光，连戇直的人嘛会了解。我喙大开直直喘，较无你的诫命。求你回头看我，怜悯我，亲像你在对待敬爱你名的人。求你照你的应允，引带我的脚步，无用阮罪恶管辖我。求你救我脱离人的压制，互我通遵守你的律例。愿你用你的面的光照你的奴仆，教我捌你的命令。我的目屎亲像溪水直直流，因为人无遵守你的律法。上主，你是公义，你的判断公正，你颁布的律例公正，完全可靠。我非常受气，亲像火要甲我吞灭，因为我的对敌袂记得你的话，你的应允纯真可靠，你的奴仆真意爱。我卑微，互人看轻，毋过我无袂记得你的律例，你的公义线到永远，你的律法真实。我受到患难忧苦，犹阁喜爱你的诫命，你的教示永远公正。求你赐我智慧，互我通活。上主啊，我专心求叫你，求你应我。我要遵守你的规例，我求叫你，求你救我。我要遵守你的教示。天未光，我就起来求叫你。我仰望你的话，我规暝目睭金金，哪念哪想你的话。上主啊，因为你有慈爱，求你听我的声，照你公正的判断，求你保守我的性命。计无做歹的人逼近我，因离开你的律法远远。毋过上主啊，你挖近我，你的诫命真实可靠。我早就学习你的教示，你互因确立到永远。求你关心我的苦难来解救我，因为我无袂记得你的律法。求你甲我伸冤救赎我，照你的应允保守我的性命，叫阮离开歹人远远，因为因无找求你的命令。上主，你有丰盛的慈爱，照你公正的判断，求你保守我的性命。困逼我、对敌我的人真多，犹顾我无偏离你的教示。我看到奸恶的人就真厌恶，因为因无遵守你的话。你看我偌呢喜爱你的律例。上主啊，求你照你的慈爱保守我的性命。你的话的本质是真实，你一切公正的判断永远遵守。统治者无理无由迫害我，毋过我的心惊畏你的话。我喜爱你的话，亲像人得到真侪战利品。我痛恨厌恶白贼话，毋过我喜爱你的律法，因为你公正的判断，我逐日7摆称赞你。喜爱你的律法的人有大平安，无一项会互因跋倒失败。上主啊，我仰望你的拯救，遵行你的诫命。我的心有遵守你的教示，这话我非常意爱。我有守你的律例规例，我的所行所做，你拢看袂着。上主啊，愿我求救的声透到你面前，求你照你的应允赐我智慧。愿我恳求的话达到你面前，求你照你的应允牵救我。愿我的嘴唇发出学乐，因为你有将你的律例教示我。愿我的舌宣布你的应允，因为你的诫命拢公正。求你伸手帮助我，因为我有选择你的律例。上主啊，我较无你的拯救，你的律法是我所喜爱。
求你互我活地，通称赞你，互你的判断帮助我。我迷路亲像失迷的羊，求你甲你的路谱找倒转，因为我无袂记得你的诫命。